大家好，这里是深圳风火轮科技团队。手机 NFC 是什么功能？一分钟了解。目前很多手机都加上了 NFC 功能，这个功能的加入无非成为手机的一大亮点，但还有很多人不知道 NFC 是什么功能。 NFC 是 Near Field Communication 的缩写，即近场通信，是由非接触式射频识别及互联互通技术整合演变而来，为各种电子产品提供了一种十分安全快捷的通信方式。 NFC 工作模式有卡模式 Card Emulation、 点对点模式 P2P Mode和读卡器模式 Reader Writer Mode。 NFC 和蓝牙都是短程通信技术，而且都被集成到移动设备，但 NFC 不需要复杂繁琐的设置流程。 NFC 略胜蓝牙的地方在于一碰即传，但无法达到蓝牙的长距离传输。 NFC 的最大数据传输量是 424kbps， 远小于蓝牙 5.0 的 24mbps。 虽然 NFC 在传输速度与距离比不上蓝牙，但是 NFC 技术可以做到更低的功耗，更方便的连接。目前 NFC 利用移动终端实现移动支付、电子票务、门禁、移动身份识别等多方面，可以模拟公交卡，把手机变成交通卡，也可以模拟银行卡，可在 POS 机刷卡支付，甚至可以模拟小区门禁卡，把手机变成钥匙。好了，这期视频就到此结束，我们下期再见。